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，这里是一个专注于解析情感与人性的奥秘，揭示财富思维真相的地方。别忘了点赞、订阅并开启通知，这样你就不会错过我的新内容。今天的视频可能会让你对我产生一些复杂的情绪。自古以来，教导他人向善未必会得到赞扬，但教人如何耍手段，往往会招致骂名。那些通过学习改变命运的人，未来可能不会感激我，反而会极力否认与我的联系。他们会把自己包装得很高尚，声称从未看过我的视频。就像那些改过自新的风尘女子，见到曾经帮助过他们的人，也会装作不认识。所以，今天的视频我可以发布，但你最好别看。如果你看了，别怪我，不是我毁了你的世界观，是你自己非要这么做。别来找我。这个视频有点长，需要耐心，准备好了吗？我们从你们熟悉的一个概念开始，记忆力和理解力。有人曾问我，这是不是培养孩子的关键？我认为这两种能力有一定作用，但并非关键。我小时候这些就不算重点，更何况现在和未来。我说不是重点，只是我的看法，但实际上记忆力和理解力一直被当作主要的教学任务。回顾一下，不要说几十年前，即使是现在，一个孩子从小学到高中的12年里，大部分时间也是用来训练记忆力和理解力的。记忆力的训练方式就是不断重复背诵。人与人之间的记忆速度差异巨大。你背一篇文章的时间，最厉害的人能背100篇。你身边记忆力最好的人也能背30篇，所以用这个来选拔人才，有些孩子注定会被淘汰。另一种是理解力，你整个考试生涯接触的都是理解力，就是别人事先给你解释清楚，考你是否能听懂，这就是理解力。有些学霸走上社会后，发现自己并不聪明，没有智力优势，那是因为社会上理解力还有更高的层次，但从前不考。所以在考试阶段，你发现自己的理解力很强，那是因为只考2级，你不是理解力强，你只是2级强，别人可能理解力5级，但没用，超纲了，无法得分。就像武状元苏乞儿星爷一箭射穿靶心，对不起0分，因为考试标准是在靶上找箭，找不到他的箭头，答题无效。实战时，实战又不是武状元考试，星爷一箭就把你射穿了。即便你得分比他高，所以理解力5级走上社会后才有表现机会。比如你做了10年还是基层码农，他已经做进董事会了。你需要设计文档，需要代码注释才能展开工作，而他的日常工作很可能就是2个人互相丢一个眼神，就能够传递几个 G 的信息。所以理解力刺激的神使听得懂，懂对方说了什么，还能听得懂对方没说什么。而理解力5级的不需要对方说话，他就能够根据环境给出的一切提示，知道对方能说什么以及不能说什么。在网上还有理解力6级，你以为这俩董事互相递眼神？董事长不清楚，董事长清楚，他只是装作没看见。理解力6级是不仅知道你知道什么，还知道你不知道什么。但上述这些不会教，也不会考试，就是记忆力外加理解力2级，所以叫做普鲁士教育。因为达到这个标准，就是优秀的工人可以上生产线了，再牛就没必要了。再牛，你对生产线来说未必是个正数了。明白这意思吧？教育你的目的只是为了让你刚刚好做生产线的螺丝，不是为了让你做个 bug。这2种能力在生产线离不开人的情况下是比较重要的。过去有句话说，老板眼里的不可能，三角形能力强，忠诚要价低，这3点是不可能同时具备的。一个员工能力强，要价低，多半是对手派来的商业间谍，他领2份薪的，或者就是没几天就要跳槽了。一个员工忠诚要价低，那能力一定惨不忍睹。一个员工能力强还忠诚，价格就又很贵。所谓1分价钱1分货，不可能3者同时具备的，直到 AI 技术出现重大突破。未来 AI 就是同时满足这3点：能力强、忠诚要价、
低包月几十块钱。在记忆力和理解力2级的范畴内，它是无敌的，而且7天周24H 天永远在工作。你把自己练成欧阳锋，你也不可能在记忆力和理解力2级这么低的范畴内打败 AI。所以我说，这2种能力不是未来的重点。那什么是呢？讲故事的能力，理解力3级以下全都是听故事的能力。理解力3级是听重理的学霸，理解力2级是听懂故事的门槛，理解力1级是来打酱油的。从理解力4级开始，这人有可能讲故事了。老师讲的是1，老师心里想，但是不方便讲的是2，老师自己也想不通的是3，我一股脑给你讲了123，说明我小时候听课不认真跑什么，不说明我小时候学有余力。你讲的我知道，你不必讲的我也知道，你自己都不知道的我还知道，这就叫理解力。6级一堂课对我而言45分钟太漫长，5分钟就够了。但是剩下那么多时间又不让我出去玩，我只能枯燥地坐在那里，开始琢磨自己里之外一切种种人心人性。虽然同样是坐在下面的初中生，大家理解力是不同的。那么理解力上去了之后，我是指至少达到4级以后，你会开启一个天赋，这个天赋就叫做讲故事的能力。有人会说，讲故事很简单嘛，你给我一个故事，我照着念，那个不叫讲故事，那个叫鹦鹉学舌。我小学的时候，放学回家，一路走，一路给大家讲我理解中的圣斗士的故事，讲一路他们跟一路很多，比我高年级的孩子尾随已经过了他们家了，他们还是跟着听，直到我到家，他们才回味无穷的。从我们家出发，折返往自己家走。圣斗士是电视台播的，大家一起看，我不可能提前比他们多看2集，他们宁愿错过原版的播放时间，都要听我讲。我的改编版为什么？难道我是圣斗士原着作者吗？难道我比别人懂圣斗士吗？不，我不比他们懂圣斗士，我只是比他们还要懂他们。我懂人，这个能力叫讲故事，抓住故事，不叫讲故事，抓住别人的心才叫讲故事。所以我说，至少要理解力4级起步，最好5级6级。只有像别人肚子里的蛔虫一样，他才会觉得你懂他，才会愿意听你说的一切，是不是？圣斗士不重要，你哪怕讲太平天国，他们也听得津津有味。其实没啥神奇的，就是理解力。5、6级遇到了理解力3级以内的形成的碾压效应，讲故事的能力很有用，它不是一种制造资源的能力。你像富士康的工人是一种制造资源的能力，讲故事的能力是一种整合资源的能力，调动资源的能力。融资的过程就是给资方讲故事，销售的过程就是给客户讲故事，带队伍的过程就是给下属讲故事。这种能力没啥神奇的，就是理解力。突破4级之后产生的天赋，人的理解力达到4级，俗称能听懂别人说的什么，还能听懂别人没说什么，这就是金牌销售的特质。你看那种年薪100万的房产中介，他念书不咋地，这事整明白了。但是突破5级，你就开始能够讲故事了，因为你对人性的掌握达到了一个高度。那么达到6级，你讲故事的这种能力还会如虎添翼，上面又会加一层光圈，本来已经可以混充耶稣了，这下好了，耶稣假光蒙圈这种能力叫做引导力。你读过新旧约全书，会发现一个词，先知翻译过来就叫做知过去未来。知过去是一种记忆力，这东西前途渺茫，因为 AI 实在太强，但是知未来在未来仍然是一种很有竞争力的能力。这里有人会理解，偏把知未来理解成预测。如果拼预测，你赛道又走偏了。预测是一种大数据分析能力，你仍然拼不过 AI 引导力，不是预测引导力，是一种使大家相信未来的能力。你有没有发现，有些人说话，大家就是愿意相信；有些人做的东西，大家就是喜欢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张三在飞机上随手写了篇 PPT， 领导看了爱不释手。李四近3个月呕心沥血写的 PPT 被领导一眼就打回去。
为什么张三设计的作品就这么具备美感，就有那么多客户为之欢呼？为什么他站在舞台上披了个麻袋，这就是所谓的设计，然后真的有人花几十万去买这件其实就是麻袋做的衣服？为什么人家是 LV 的创始人，而你则需要掏空数年的积蓄，只为了买一件产品？为什么你会买？为什么人家不来买你的设计呢？原因很简单，因为相信，所以看见，这就叫引导力。它的引导力使得你天然就很容易相信它，于是你看见了它，让很多人相信它，就更容易把它引导的变成现实，这就叫牛皮先吹出去再实现。于是事后你甚至误以为它有预测能力，其实它没有，它只是利用了它的引导力，把它对大众的引导变成了现实。所以如果你只是在理解力2级的范畴内打转，你转有很多个圈，都是在同一个平面上的努力。这个赛道里，你始终是在对标 AI， 你比不过的。你要我上一个维度去努力，去进入理解力3、4、5往上走，开启你的讲故事的能力，甚至开启你的引导力。讲故事不是吹牛，我对比过阿 Q 和高启强，我告诉你，吹牛拉大气扯虎皮，假装自己后台一只羊甲扮成狼，是弱者的自我保护机制，这一点俩人是一样的。阿 Q 只是不想被欺负，高启强也是，但后来是不一样的不一样，就因为双方的理解力等级不一样。阿 Q 是看不懂别人的，自顾自的吹牛，所以活成了一个笑话。高启强的理解力，6级他看得懂唐家兄弟，唐家兄弟看不懂他，所以才能收编他们，他才能借势，才能整合资源，才能和那么多大老板手腕。他的失败源自他是反派，所谓反派一定输。别问我为什么编剧说的，但是你为什么要做反派呢？想想看，你做个正派不就可以赢了吗？就像祁同伟是吃软饭的，侯亮平也是吃软饭的啊。侯亮平不是赢了吗？说明这事儿和吃不吃软饭没关系，方鸿渐没有吃软饭一样输了吗？只是开个玩笑，男同胞不要介意，我也是男的，我从不排斥吃软饭，不是生活所迫，不是想吃软饭没得吃。谁愿意像我这样将练的一身本领？那不是本领，那都是累。回到正题，我本人不认同所有人都努力，因为早起的虫子被鸟吃。但如果你非要努力，那就先要把自己从虫子变成鸟。虫子怎么变成鸟？8个字：为学日益，为道日损。阿 Q 是为学日益，他会用尽一切力量证明自己是对的，拼命试图稳固自己的三观。很多人都是这样学习的，俗称用尽自己的认知范畴来理解世界，其实是瞎子看世界。高启强并不是这样做的，他是为道日损的过程，就是试图拆掉自己卖鱼时形成的固有三观，拆迁丢光。然后招标开发 CBD， 它是不断否定自己的过程，彻底否定自己之后，价值浮现了，因为那片棚户区毫无价值，那是城市伤疤，有价值的是下面隐藏的土地。你只有把棚户区拆光、丢光，土地价值才能浮现它的理解力。开始3、4、5、6往上走，天赋也会开启。当他站在更高维度，自然会重新认识这世界。因为维度上去之后的世界和之前是不同的。之前的世界里，唐家兄弟是欺负他的；之后的世界里，唐家兄弟在他看来如同小孩子一样玩弄于股掌之上。因为他知道了唐家兄弟想什么没想什么，想明白什么，想不明白什么，他全都知道。他理解力6级啊，这不就是先知吗？先知不是知道未来，没人知道宇宙的走向，你能知道的只能是人。因为世界是人的世界，江湖是人构组成的，人活在地球上，是这个游戏人活在火星上，还是这个游戏华山派在华山市那帮人跑到牛北山，还是那帮人？所以你知道的人就是先知道这里，我已经把你以前深信不疑的所有东西都给你解构掉了。你引以为傲的记忆力，你引以为傲的理解力2级没啥卵用。你是学霸也好，你是学渣也罢，你自以为是只鸟也好，是只虫子也罢，在记忆力和理解力2级这个赛道里，
都是和 AI 在比拼，结局是注定的。我今天要教你的是另一个赛道，我讲的上面这些话都是在告诉你，你必须换个努力方式。所谓跳出理解力2级的平面式努力，你要习惯于升为努力，跳到3、4、5级里面去，学会掌握人性。因为这是人的游戏，哪怕飞到火星上，还是这群人，火星无非是另一个牛背山，没有人能退出江湖，马斯克也不能。怎么认识人性，怎么跳出人性，怎么利用人性理论，我讲完了。下面我来讲一个教育案例。当年发明抗蛔虫糖丸的人，他是先给自己儿子吃的。我也一样。我今天讲的方法都是我先用，我用完了，我儿子用，然后才分享给你们。我剧里面，海平指着老公的鼻子骂：“老娘跟了你，真是瞎了眼！来上海这么多年都买不起房子，你看妹妹还早，随随便便就可以认识宋思明。这样的有钱人，随随便便就可以借到6万块钱，连你的首付都是老娘的妹妹帮你凑来的，你还配叫男人？”我猜被这段话深深刺激到的，想必是男性朋友。对于女性的这种喜欢比较的习惯，怎么看呢？我个人的看法是很正常，这大约是进化过程中形成的一种惯性比较，尤其是拿亲密的人去比较，可能是女性进化过程中形成的本能，只有这么做才更有可能繁衍下去，反过来是不利于自身基因延续的。所以我不建议男同胞去批评没有意义，这很可能是基因的选择。多年前，我孩子还小的时候，我去少年宫接他，回家路上，他在车上哭诉了一路，哭诉他的妈妈。其实这样的哭诉有过很多次，就我记忆中不下3、5次，我只是为你们截取了其中一个片段。他说他妈妈总是喜欢拿他和别人对比，而且是不切实际的对比。比如他的数学考了第2，张三是第1；他的语文考了第2，李四是第1；他的外语考了第2，王麻子是第1。那么他的妈妈就会说：“你看谁谁谁数学第1，你看谁谁谁语文第1，你看谁谁谁外语第1。”孩子很急，也很气，也很伤心。他觉得他的妈妈从来不懂他，总是伤害他，贬低他。孩子是妈妈生的，有一种期待相连的感觉，他天生渴望得到母亲的认可。如果你总是这样刺激他，他就会觉得缺乏爱，或者被认同，或者觉得努力了是没有回报的。又或者他会觉得你的爱是有条件的，只有他所有科目都第1，你才会爱他。那么换句话说，你爱的不是他，你爱的是优秀，谁优秀了你才爱谁。后面这些话孩子说不出来，当年他还小，只是很急很气，很委屈，又很无奈。我一边开车一边开导他，我告诉他问题的本质是什么。其实问题很简单，这是一个错误的比较模型。张三的语文和外语都不如他，李四的数学和外语都不如他，王麻子的语文数学都不如他。如果你比3门课的总分，他比张三、李四、王麻子都强。但是你非要从一群人里面挑出每个人的强项，硬攒出来一个不存在的人，那他当然永远也赢不了。他一想，对啊，就是这样，妈妈就是这样套路了他。然后我又接着跟他讲，我说，爱和优秀是无关的。他那时候已经看过周星驰的《武状元苏乞儿》了，我拿剧中苏灿父子的关系打了个比方。我说，苏灿他老爹是广州将军的时候，爱自己的儿子的表现形式是随便拿出一沓银票，每张都是10万两的，让他随便花。等他们家被抄家后，父子俩沦落为乞丐。他老爹想的是如何帮助儿子振作起来，重新拾回自信。苏灿他爹是不会嫌弃儿子的。你是武状元，光宗耀祖，还是败家子，花天酒地，又或者是被打断手腕、脚腕的乞丐，都是自己儿子。我对我儿子的态度就和苏灿他爹对他一样。我告诉他，你是天纵奇才也好，你是蠢如朱师直也罢，哪怕你恶贯满盈背叛人类，投奔三体，全人类追杀我，做爹的也挡在你前面。孩子就更难受，哭得更难受。第一次哭是痛苦，被妈妈气的；第2次哭是感动，被爸爸感动了。
别的家长的教育到这里就结束了，而我的教育还没开始。我不是为了安慰他，也不是为了开导他，更不是为了离间他们母子感情或者加深父子感情。我是为了启发他，开悟他，试图让他进入一个全新的世界。他哭了一会儿，我说：“哭够了吧？哭够了，我来给你上课。刚才我只是利用了你的情绪，就在你对你妈妈最不满的时候，我趁虚而入一番真情表白，你特别感动。你觉得世上只有爸爸好，本质上讲，这就是预期操控之术。我利用我的段位比你高，我懂你，你却不懂我的优势，一瞬间控制了你的心神。于是你起先是不满的，哭了，后来是感动的，哭了。事实上，爸爸妈妈对你的爱是没有差别的。小时候夏天你弄得满身汗，要我抱抱我，嫌你脏。妈妈从来不嫌你，都是她给你洗澡，她不可能不爱你。之所以她会拿你和各种人比较，只不过是女性进化过程中的一种基因本能。你妈妈也会拿我和别人比较，比如我不如马云有钱，我不如刘德华帅，我不如巴菲特会打牌，她从来不会去考虑这种比较，毫无意义。世上没有几个人能比马云有钱，比刘德华帅，比巴菲特会打牌，更何况是同时外星人都叫来了也做不到。但是女人就是会这么去比，这是女人在基因演化过程中的天性。她需要在反复患得患失的比较中，为自己为数不多的一生中只有几百枚的卵精子找到更优秀的精子，而男性是不会这么做的。男性的精子每次数以亿计，是不值钱的，无限量供应。换句话说，只要这个女性不是下不去嘴，男性都愿意提供帮助。所以这事儿和爱不爱、懂不懂没有关系，你不应该太在乎别人是不是真爱你，你要做的是懂别人，而不是指望别人来懂你。一个人太懂你不是好事，真的。你想，刚才如果你是个成年后的女孩，我一番懂你的告白，再加上直指人心的煽情，你就动心了，你就投入我怀抱了。所以我不是在理解你们母子感情，也不是在顺便加强父子感情，我只是在手把手教你如何懂别人，如何操控别人的预期。你现在小，可是你会长大的，你将来是要泡妞的。泡妞不只是为了泡妞本身，你想想看，我连男人都能泡，泡妞有什么难的？如果你随便几句话都能让一个男人对你死心塌地，何况换成女人呢？人的能力是需要台阶一级一级走上去的。之所以在小学阶段我就教你如何泡妞，是因为将来你要面对的不仅仅是感情问题，还要让男下属对你死心塌地，让投资人对你信任有加，这些难度是逐步升级的。你想想看，一个老谋深算、精于世故、骗过无数人、出卖过无数次的老商人、老资本家，凭什么三言两语就让他信任你？凭什么7、8句话就让他抛家舍业跟你走？你对人性的理解不达到6级，怎么可能做到呢？刘备在穷途末路时，靠什么让糜竺这种大富豪把妹妹嫁给自己，甚至抛家舍业跟他亡命天涯？刘备为什么扔个孩子就能收复赵云的心？你以为刘备的每句话、每个行为都是随意的吗？刘备也像你一样哭着嚷嚷，糜竺不懂我，赵云不爱我，他这样还有人跟他混吗？刘备不需要糜竺懂自己，他懂糜竺就够了。刘备不需要赵云爱自己，他想让谁爱自己，他就能让对方爱上自己。这个过程是需要逐步训练的，就从我刚刚给你示范的瞬间入侵别人的心神开始，从泡妞开始。你之所以纠结妈妈到底爱的是优秀的自己，还是自己本身，说到底还是因为孩子气。你是个2级管，小学生眼里只有是非真假。说白了，你的有形脐带断了，无形的还在，可脐带终究是要断的。我教孩子的不是道理，而是一种看透人心的能力，一种操控人性的能力。当你掌握了这种能力，你就不会在乎别人是不是真的爱自己。你好好品这句话，请多看几遍。这句话非常重要，非常非常重要。我知道很多人已经非常愤怒了，你完全接受不了
甚至准备问候我的祖宗了。一个人怎么能够不在乎别人是不是真爱自己？那还是人吗？是的，我知道你怎么想，大多数人都是这么想的。所以，绝大多数年轻人，尤其是青春期的男孩子，往往会因为一个女孩子不爱自己要死要活。没钱的为了女生街头打架头破血流，有钱的也会像星爷电影《喜剧之王》里的龙少爷一样，砸钱在夜店里买醉，喃喃自语：他究竟是不是真爱我？即便没有这样的经历，这辈子也会像方鸿渐一样，年轻时沉迷于青春少女对自己的45度仰角，后来落入孙柔嘉这样的绿茶手里。再后来，人到中年，开始失魂落魄地走在街头。钱钟书大师经历过这些，大师什么都经历过，所以他才会写得如此惟妙惟肖。这真的是他想要的人生吗？他真的满意吗？他难道不想升个维度？他想，只是没有机会了，所以才留下那么一本小说《围城》。你想要跳出围城，进去也是错，出去也是错。所谓城里的人想出来，城外的人想进去，进去出来都是错。你要破的时局是跳出二维世界，就像我前面告诉你的，跳出理解力2级的水平，跳出3界外，不在5行中。大师不是让你学他，大师是希望你比他更好，比他活得明白。你不要再走他的弯路。这么看围城，你就算理解力7级了。听一个中国人讲话，不要听他说了什么，要听他没说什么。我第一次看围城时，感觉就是如此。大师不是在发牢骚，告诉我进城也不是，出场也不是。他是在暗示我，灯泡虽然没有发明出来，但他已经试了999种材料，这些都不对。他在暗示我，材料在999之外，破局的方法在进城与出城之外。可惜他找不到我，我找到了。于是我是理解力6级。我不仅听得懂你说了和没说的，还能站在你的肩膀上去见到那些你没机会见到的。这叫好读者，这叫好弟子。天下的师傅都是疼弟子的，就像父亲疼儿子。钱老绝对是希望我们过得比他好，而不是像他一样找不到出路。我们今天之所以年轻人有这么多负面情绪，说到底是你自己看不透事物的本质，或者说是没有人引导你如何看透。这一届年轻人在上班和上进之间选择了上香，上香就能看开吗？上香的年轻人有没有想过，你求佛那么多，佛有什么事需要求你的？如果他无求于你，你凭啥指望他给你办事？所以你求佛求不着的，你只能求自己变成佛。变成佛，你就跳出围城了。就像大明王朝1566里，嘉靖告诉孙子，谁许了你的都不作数，除非你能说了算。而许了你的，你再也不会哭哭啼啼地问别人是不是真爱自己了，因为只有你才会在乎佛是不是真爱你，而佛是不会在乎你是不是真的爱他。不要纠缠于佛这个词，名可名，非常名。变成佛不是让你青灯黄卷，不食人间烟火，苦守穷经，不是让你苦修去的。你去好好看看《西游记》里的佛，那个快乐无边，那个我都没有办法给你形容。有些话没法说，俗称懂得都懂。做虫子有什么不好？有吃有喝。你之所以不甘心，还是想做鸟，想做不是问题，问题是要选择正确的赛道。你不能用错误的方式，那是做不到的。错误的方式往往很简单，很容易接受。就像你希望妈妈真爱你，你在乎长大后会不会遇到一个女孩子真爱你，这是符合人性的。你这么想，自己很舒服，所以散户是赚不到钱的，他要的是舒服。他是个消费者，他要的是快乐，是自己的人性被顺应。就像龙公子在夜店里大喊一声，到底谁才是我的真爱？然后掏出一把钱，这是一个消费行为。虫子被鸟吃，这就叫消费行为。你想要当鸟，这个过程是逆人性的。逆人性的过程才是赚钱行为。逆人性的过程就是操控人性的过程，就是预期管理的过程，就是为道日损的过程，
就是破解普鲁士教育留给你的固有观念的过程。比如，我们很多小伙伴问过教育这件事，你知道大多数人脑子里的教育是什么？他们对教育的理解是一代站在一代的肩膀上，他们是这么去想的。就有过一个小伙伴这么问过，他说自己小时候家庭条件不允许，想要留学去不了，只能读个211。他现在做了码农，挣了钱，希望能够供自己的孩子本科读清北，硕士读藤校，然后到了孙子辈就一代藤校代代藤了。当时我好奇地问了句：“你孩子高中排名多少？”他说他孩子还没上小学。有些话怎么说呢？有点打击人，但还是要说。人的智力是呈现正态分布的，不是说一路走高的。你考211，你儿子考藤校，孙子以后永远藤校，这是瞎想的，明白吗？这是普鲁士教育给人设定的一种虚幻的感觉。普鲁士教育就是反复告诉你，只要你努力，小学升中学了，对吧？中学升大学了，对吧？那么按照这样的思路，你的儿子站在你的肩膀上努力，你的孙子站在你儿子的肩膀上努力，最后会变成爱因斯坦吗？会吗？你觉得呢？人是正态分布的，你的智力在前5%，你孩子的智力水平仍然能够落入前5%，是个小概率事件，而不是说你孩子能够进入1%，你孙子能够进入1/1000，不是这样的。财富是可以继承的，考试能力是不可以继承的。你读个211出来，你孩子考不上一本，大有可能，甚至高中都没考上，被分流了，也是很可能发生的。这里面没啥必然关系。如果你熟悉西方历史，你就会知道中产是个伪概念。你去看看原文，无论是英文还是德文，你都会发现最初没有这东西。西方世界在开启工业时代之后，人就2类，一类是贵族，就是过去的地主，像唐顿庄园里演的那种。后来工业发达了，开工厂挣钱比地租来得快。唐顿伯爵本人娶的就是来自美国工厂主家庭的100万新娘，这个就叫做新贵，对应过去就是传统收地租的老贵族。这是欧洲的情况，大洋彼岸的美国也是一样的。跟着5月花号过去的最早一批富起来的那些人，繁衍到后来的家族成员，在美国人口里面占比不到1/1000。这些人号称蓝血，就是美国俗称的老钱。你像肯尼迪、马歇尔、布什，这都是老钱了，董王、老川那都不算。所以整个西方世界就2种人，一种是有资产的，一种是给人打工的。有资产的理念相当于不断有新鲜血液进去，最初就是一帮欧洲收地租的唐顿那种地主，然后是工厂主，什么汽车大亨、金融大亨、钢铁大亨、铁路轮船大亨，然后才是后来的科技新贵等等。但你仔细观察会发现，那些人全都是实力者。另一种是实力者的力，无论脑力还是体力都是力。在绝大多数实力者的范围内，西方人开始搞了一套所谓的分层，也就是富人、中产、穷人。这套东西其实都是忽悠人的，他们让你以为好像能怎么着，其实不能怎么着的。前者是定义游戏的，后者只是玩游戏。所以一代藤叫代代藤，实际上是指前面那帮人，他们可能从藤校成立之初就参与其中了，说白了，人家是校董，所以当然代代都是藤校的。你觉得就小布什那个80分的 IQ， 在美国也实属平常的中等成绩，他能考上耶鲁吗？但他就上了。所以你指望通过鸡娃让自己的后代一代藤校代代藤，这是中了留学机构产品经理的推销。这就跟你指望买个 LV 的包，从此就能变成老钱一样荒诞。LV 的老板是老钱，你真要想成为老钱，就要去琢磨怎么收购 LV 这个品牌，怎么入股这家公司，而不是掏冤枉钱去买它一个产品。那你就上当了，你就被套路了，你就继续为人家这个老钱家族添砖加瓦了。你指望花大价钱高溢价买个包，指望花大价钱读个耶鲁，
这只是消费行为，这不是投资，这不可能成为老钱，成为一代藤校代代藤的。你要入股，明白吗？说穿了，你要成为资方，而不是消费者，这是唯一达到你想要的那种目的的办法。所以，如果你是一个学霸，理论上讲，你就是你们家族最接近逆袭基础条件的人了。你要激自己，而不是指望你的孩子居然能够遗传学霸基因，然后比你还强，那不现实。你要趁着自己这么天才的一代人的时光，迅速完成从利到资方的转型。用美国人的话讲，就相当于你要挤入那1/1000的蓝血。从那之后，你的孩子拼的并不是考试成绩，而是资源整合能力。资源是你给他准备好的，明白这意思吗？你要给你孩子准备的是收购 LV 的钱，而不是买 LV 的钱。你要给孩子准备入股藤校，成为校董的钱，而不是留学藤校的钱。前者是投资，后者是消费。你要做的实际上是从利改换门庭，把你的家族变成资方，而不是指望在利这个别人定义的游戏里，居然能够一代更比一代强，那是不可能的。绝大多数学霸的孩子在考试这个领域里都是泯然众人矣的，这是均值回归原理。作为学霸，你应该清楚，不需要我讲。所以怎么说呢？你听到的那些说法是一种产品营销策略，可能是来自留学机构的。留学机构之所以这么给你说，是希望你掏钱，就像 LV 的营销也会告诉你，我们这种包背的都是贵族，给你一种暗示，你背了我们的包，你也是贵族。其实不是的，你只要变成资方，你只要收购 LV， 你就是新贵，你就跻身资方的圈子了。跟你背什么没关系，你背个大麻袋都无所谓。第二天还能上热搜 ，LV 新掌门人背了一个麻袋，说不定你就成潮流了。过2天推出麻袋款，别人一样几十万、上百万地抢购。中产就是傻乎乎的背，资方反复收割，这就是他们的宿命。所以你去买 LV 和你买麻袋一回事，你收购 LV 才可能变成你希望的那种所谓的贵族。其实所谓的贵族没啥神奇，说白了无非一帮资方，就这点事。唐顿庄园里的大小姐给观众们讲得很清楚，所谓老钱，所谓老贵族，就是世世代代都不做事，躺着资方吃别人的利。就这点事儿，就是咱们小时候都学习过的最腐朽、最没落的那种生活方式，那种阶层。但是话说回来，觉悟长在你身上的，我也无权干涉。我很实在的，你是个好人也好，坏人也罢，你觉悟高也好，觉悟低也罢，你来问我，我终归是实话实说的。如果你就是想要成为这种最腐朽、最没落的阶层，那么你也应该去选择正确的路，比如去入股藤校，成为校董，而不是听留学机构忽悠。你花光自己作为中产仅有的那几百万，让孩子包装一下，回来没有家业要继承，还是得去给人打工，工资又很低，收不回教育投入，那你将来是很懊悔的。而你之所以会懊悔，当初会相信这套学历步步高的论调，说白了，那就是理解力不到位。你习惯了思考怎么玩游戏，从来不思考怎么开发游戏。你理解力2级的时候，你理解的世界是考藤校，是买 LV。当你理解力达到6级时，你就会明白，真正想要变成老钱，需要的是成为雇主，收购藤校，入股 LV。而这实际上是2种思维模式，甚至是2个世界的人。你好好想想，佛会不会在乎人是不是真的爱佛？藤校的校董会不会在乎你是否真的爱藤校？到这会儿为止，我已经给你把世界拆解的赤裸裸了吧？真的是一丝不挂。你有且仅有2个选项，一个是玩游戏，说白了就是你要相信求佛是有用的，你要相信背上 LV 就成贵族了。玩游戏没有那么难，傻傻的相信就足够了。另一种是开发游戏，开发游戏就没那么简单，这就不是个相信不相信的问题，这是个怎么让别人相信的问题。
这个世界原本就是一群理解力5级、6级以上的人构建了另一个世界，让剩下理解力不足2级的人生活。你到底要生活在哪个世界里呢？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更多独家内容我会第一时间分享在我的知识星球。欢迎加入慧宇强势文化知识星球，解锁觉知的力量。我在星球等你，感谢你的观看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